说不行，我就要退车了，一天没出呢，快俩。你看这车呀，运行中总上哈气，我们一边开呀，还得靠边一边咔哧，开一开就咔哧咔哧，开一开就靠边咔哧咔哧，这一边开还得配个人在旁边得帮着刮着，没法使了这车都。你开门不能使劲，那不使劲那也不开呀。你这劲儿算大吗？哎，跑了也就2-3千公里啊，这轮胎吃的，前头总窜，整不住。我们的企业是公交行业，公交企业。这个买这个车呢，主要是为了驾驶员通勤。我们单位的头班车早晨是5点05的，驾驶员需要4点多就得到岗位，晚上11点多才能到家。我们买这通车也为是了改善一下驾驶员的出行条件。结果这个车呀总坏呀，那天晚上刚一出院，突然就没刹车了，一车人呢，这把我们吓的。我们的岗位就是要么先写情况说明。首先，第二点，如果说我们家车辆质量问题，那我们得做车辆鉴定，因为我们是新车出去的，有可能是驾驶员驾驶的问题，过坑啊，过什么的，或者是纯电动车涉水问题产生的电池缺氧问题，你知道吧？你也不能说你开公交车或者原先开传统车，你现在开纯电动车去所造成的所有毛病，你不能就说的赖到我们家车质量问题。所以说呢，先看看他们公司什么想法，我再请示我们公司什么想法。梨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